这边的话，林强也是在拼命的往前冲，直接冲到最前面，找个房子先停下，活着才是关键。但林强没有给机会，过点被打下来，特别落位了。上车切位置，再给个投掷物，这边角度非常的明确，两侧互相在扔啊，这边。 林强被打残了，这边扎一个包不着急，但是，艾尔斯已经进到这个防区里了，进去了，这边拉起之后可能会选择四个人同时去清理这个防区，其他两个人位置有点远啊，给不了什么支援。哎，林强自己残血之后跳下来，他应该是在跳那个过程当中被抽残了。这个有点尴尬了，艾尔斯一看这怎么有一分啊？就落在门口，这个物资还是送到门口的。 尬住了，不会是跳窗脚？好，被发现了。那许生一旦拉枪线到位的话，小路的位置就非常的危险了。阿伟也知道要去保护队友，已经是拉到了防区的位置啊、两侧其实枪械上是有支援的。对的，布立马就反应过来。那阿伟能保护到小路，然后小路已经到安全的位置以后，阿伟开始往回拉，永远正面已经打倒了 Monster， 蓝圈已经收缩过来了，进入到四阶段完全扛不住的，还被火烧到。 哇，清这个厕所没雷，只有火，火扔掉了，想拉一手队友，但是这个圈非常的不给力啊，对于他们来说，直接是一个往南部的一个切圈，要排三嘛，就直接排掉了。Monster 已经被拉起来，许生这根枪线还是很重要的，但许生被侧面的永远抽倒了，哦，双方都是没控，他一直被卡在了这个边缘。 知道手雷啊，往回拉龙斯根，直接绕蓝圈往前去靠，想找一个侧身的机会。那看前面 Monster 和旺仔能不能提供更多的信息，拖住时间了。如果说龙斯根能够拉枪线到位的话，是有机会的。这一波出手放到了小路，出其不意，蓝圈内的一个出手。正面一个头线 ，pick 第二波，旺仔一缩单到底，龙宗全用头接了子弹，侧面补枪补到了，龙斯根再绕过来。 永远有补枪补了一个，只剩龙斯哥一人，保自己残血，但是还要扛蓝圈的伤害，这波没了。但是蓝圈收缩，远子哥好像也不好拉了。两个强队的碰撞，结果就是这样的，两败俱伤。看扛一个能不能行吧。龙斯哥经验还是非常非常丰富，决定里面找机会。他那个侧身是算是打开了一个局面，不然他那个地方是被压着打的。 好，回到另外一个攻防之战，I7跟 DSS， 是吧？没有扩容的 S12K， 哇，这两个人直接把 DSS 在外围平房放的两个人全部放倒了啊！只剩二斗里面的了，过点完全被架死，没有机会扶队友，反而反扑的 I7 操作空间更大，有办法从空舱拉上来，很想劝这波架，但是没有机会。很急，看他那个身位一直在挪动啊，想找个机会，看一下这一波 I7 的一个攻楼能不能成功。 你看，就是这个反坡最怕的就是天霸屁股后面没有人，上来直接两颗雷，手喷，提前敲，再来有补枪的，哎呀，星星，我什么都听不到，只能靠反应，反应上了，成功打赢，还能扶下队友。女孩皮来了，这波刚好看到了这个跳杀，知道这边的信息，直接三颗手雷往这个防区里扔，黑猫吃到了一点点伤害。 用了一颗火，然后配着枪线，最终还是把 DSS 灭掉了。但天霸来，这位置真的很自闭。哇，天路慢慢的从一个New Happy 在一个窄边，并没有着急操作，在寻找一些得分机会，有想法。 QK 贴得很近啊！刚才已经把雷拉出来了，啊，并且扔了出来，没有造成伤害。嗯，没办法了，只能扎了。但太多了呀！从这个胎被卸下来之后，车速变慢，萨萨倒是吃到了一枪，啊，小童这边的位置也非常的难受啊，现在都挺难受的，能到几个是几个，能到俩都已经赚了。中心点的厕所。 成功的扎了进去，另外一边WCG是找了，果然啊，他没有选择慢性死亡的方式进赌场，反而是寻找了新的机会，到了屋口，而且WCG也是残编了，知道脚下来人的信息。
这个就是对的，不然进了赌场真的一点操作空间都没有了。是的，打圈边推进的话可能还有换分的空间，这边五六七要找机会先放倒一个，但是这边看一下目前的位置啊，悟空其实还是占据了一些反坡的优势，知道枪线的悟空完全不着急，他踩住这个坑啊，拉起了队友打个药还能继续去把你给卡住，但这个是对的，就虽然这个地方是难打，但是至少能够看有没有机会拿分啊。可惜人是被扶起来了，十七听到信息之后想拉，怎么办呢？哦，牛海皮直接进攻厕所，啊，幻神远点的一个架枪，近点厕所里面被压制的没有办法对枪，烟雾缭绕又有火，位置完全待不了，连续吃到了好几颗道具，血量都比较残，再来一颗雷，小左还没倒。图太远点刚好能 K 到，这个位置被压制的太惨了，非常的透风。悟空想要到这个反坡把天路的厕所处理掉，另外一边来丢雷了，图太皮和手雷补掉了 AZ， 是这个分也拿到了，继续通过这个厕所的窗口找机会 K 一 K 啊。二名把大名给打了，十七跟悟空等于是换了个战场啊！刚刚两边是有接大打算的，不过这个底坡比较难扛，十七是满编队抓了过来，有手雷的投掷直接撞到了近点，只剩九五 K 一个了。这个车一横直接到近点。是的，不只是头顶有枪线，这个 LGE 还一直在抽他们。再来一颗雷，九五 K 被炸成了一个大残，直接打包继续续命。顶坡的人一直在吃皮卡努内部的枪线。哎，这个雷扔在脚边，带走了悟空的最后一人。那接下来十七就如何处理厕所了？他这边主要还是会吃到这个皮卡多城区里的枪线，包括 LG 和翔鹿 Gaming 这边，他自己的移动空间也比较受限。嗯，牛 Happy 也只剩最后一个幻神了，但前面这个下坡路，最终五支队伍，就看十七怎么处理天路了。但想要处理天路这个厕所的话，必然火跳里面那边枪线，直接开车顶吧，啊，直接顶过来了，封了起步烟，吃到了城区里的枪线，这波知道近点来人了，要接车，小弟弟出手放到了萨萨，还剩一个小童，这个角度就很好清了，直接要拉到这个厕所外围，啊！但是小童这一把手雷直接干了小五弟弟，但是好在十七这一次人多呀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能扶。十七现在还，我找到一个小角度啊，抽挡一个能。嗯，这位置车胎应该没了。嗯，还能挪一下，还能再挪，移动一下。泡泡倒了，泡泡倒了，这现在完全听不到脚步声啊。推门直接进，泡泡打一个，喷两个，但是血量很不健康。哦，有火的声音。哦，侧面木子里，但小朋友没有时间打药啊。哎，但这把手雷将炮炸倒了。木子里一颗反清闪，解法还剩一个。居然两个人拖成了一打一啊！今天司机状态真的好。哎，在左边有没有看到？看到了天枪，这边血量更加健康一些。最终还是 GFI 赢下了这场战斗的胜利，而外围也结束了。翔鹿 Gaming 有时间能扶起队友，把十七打赢了。最后是一个三打一，九幺已经不能扶起来，蓝圈伤害太高了。听着这个枪的声音就不是很动心。恭喜翔鹿 Gaming 成功的拿下了米拉地图的第一局，九个淘汰，单局十九分。